有多少朋友买了这台 Alogo 海王星3 Pro 的 3D 打印机啊？我最近收到了特别多评论和留言，让我来分享这台 3D 打印机的 Prusa 切片配置文件。今天我就来详细分享一下。除了分享配置文件呢，我更多的是分享这一套方法。除了这一台打印机，我们其他的 3D 打印机都适合这个方法。现在我们去电脑上进行操作。我们在某度搜索 PRUSA 阿文君，可以找到我对应的配置文件下载地址以及视频教程。没有看过的朋友也可以看一下。然后这里也有 Prusa 的下载地址。这个下载的版本呢是一个老版本，虽然可用啊，但是我个人觉得新版本会更好用。我们登录 Prusa 3D 的官网，在软件这里啊就可以下载了。我们现在点击这里进行下载，下载完成之后我们打开安装，这里我们直接点击下一步，点击下一步，点击安装。接下来桌面上就有三个图标，第一个图标是在线打印使用的，第二个图标就是我们的 Prusa 切片软件，第三个是机文件的查看器。我们双击打开第二个图标。新手第一次打开是配置向导页面，我们直接点击下一步，在这里选择一台打印机，我们选择 MK3 系列，将这个 0.4 毫米的喷嘴打勾，然后直接点击完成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就进入到这个页面了，然后下载我的这个 Prusa 0.15 层高的完美配置文件，点击文件，点击导入，点击导入配置组，在这里我们来选择这个完美配置文件，点击打开。导入成功之后啊，右边是这个样子。我们在打印设置这里啊，可以看到层高是 0.2 并非 0.15， 因为这个层高是我们用户可以自己来修改的，并不是我这里写的 0.15 就是0.15，它只是一个名字。耗材这里我们可以设置材料的温度，然后我们需要设置的就是打印机设置了。我们点击打印机设置之后，一定要点击右边这个专家模式，这样才有这些选项。点击打印平台形状设置，在这里来设置我们海王星的打印尺寸。我们来修改它的 X 尺寸是 225，Y 的尺寸是 225， 点击确认。然后 Z 轴的高度是280，然后我们还需要设置挤出机，点击挤出机，在这里来设置我们的回抽长度。由于海王星3 Pro 是进程挤出机啊，所以它的回抽长度啊建议设置小一点。我设置的是 1.2， 然后回收速度我设置的40，减速度35，其他都不用变。点击这里的保存小按钮，然后在这里输入一下我们配置名字，比如海王星3 Pro， 点击确认。这时候我们切面软件就设置完成了，我们只需要拖入 STL 的图纸文件进来，然后直接点击右下角的现在切片，切片完成了，我们可以拖入这个滑块来看它的打印过程，然后点击这个滑块可以快速设置我们的填充率，还可以设置裙边以及支撑。最后我们点击导出机扣的文件，将我们的这个机文件保存到 TF 卡里，就可以去打印机上进行打印了。然后我说一下为什么我更喜欢用 Prusa。 首先它的功能非常的多啊，有自定义加支撑、手绘接缝以及切割，还有修改我们的模型。我们可以随时将这个模型右键呢导出为 STL， 我们可以任意的修改它。然后它的配置文件是相对独立的，在耗材配置这里有很多内置的配置，比如 TPU、 PTG、 ABS、 ASA 等，我们可以直接选择对应的配置，然后来直接使用。而打印设置这里啊，我们也可以保存各种样子的参数。最主要 Prusa 它的启动速度非常的快，而且安装完成之后啊，我们的 STL 文件也支持预览显示了。本次的方法不仅只适用于海王星3 Pro， 其实啊，所有的打印机啊都可以使用这个方法来进行安装。在我这里啊，有各种打印机的配置文件，大家只需要导入我的配置文件，修改一下尺寸，修改一下挤出机的回收值。如果您不知道这个回收值大概是多少啊，我的参数是进程的回收值就按海王星3 Pro 的来配置，远程的就是自带的这一个配置文件，就不需要修改的了。如果您不知道进程和远程的区别啊，很简单，您打开 QR 的切片软件，直接在里面看它的回收配置，然后设置到这里就可以了。整体来说啊，Prusa 切片软件就是这么操作。使用海王星打印的模型打印完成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打印的细节，不知道大家看得清楚吗？这就是它的打印效果，大家觉得这个效果怎么样？还有它的底部，这个模型它可以关上它，它是一个简易的收纳盒，平时可以放一些小物品呢。个人觉得送小朋友是非常合适的。这里还有一只小乌龟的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我个人觉得还是很漂亮的。还有一只小蜗牛的，这个模型是不需要支撑的，可以轻松打印。我会将这个模型的图纸放到评论区，这个就是我 Prusa 的设置教程了，希望能帮助到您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